说到杨超越本人出身，是一名农村普通家庭的女孩，在参加女团养成节目后，她的一切努力却表现的结果仍是平凡。可她不气馁，无数次跌倒后重新站起来，出名后成为了很多人的偶像。久而久之，网友们从她的出身和她平易近人的行为中为她取了催花这一外号。近日，有网友偶遇公交车司机，太像杨超越了。照片中，她戴着酷酷的墨镜，一边打方向盘，一边拉着档杆，正一副气定神闲的样子开车。我们都知道，公交车可是极难驾驭的，很多女司机都被称之为马路杀手，并非空穴来风。照片中虽然有点模糊，但是依然可以看出，这位公交车女司机杨超越脸上画的是淡妆，无论是脸型还是眉眼五官，她都达到了与杨超越本人的高度一致。除了身上的衣服稍微有点影响她的美之外，她都可以说是国民初恋的标准长相了。我们再看看杨超越本人的淡妆照，以作对比。元气满满的杨超越拍起照片毫不含糊，嘟嘟嘴加上原本就清新可人的长相，这张照片可以说是迷死人了。